我是怀特，我妈说我是全网过得最好的小猫咪。我从小吃肉长大，偶尔还可以吃羊奶泡冻干，吃三文鱼刺身，吃大螃蟹，吃大龙虾，吃牛排，吃大肉串。虽然吃得多，但我妈也不忘带我游泳健身。我爱我的妈妈。今天我入住了宠爱里社区，快来找我玩吧。